来喽 ，Hello，哎呀，欢迎，所以说欢迎来到我们的地盘了。姐姐，坐。谁呀？刘畊宏，你这两天忙怎么样？这两天就是很忙，就是你知道，到处去玩，好累啊。啊，完了。哎，你们去澳洲好开心哦！孩子们呢？孩子没去。没有，孩子没有去，这是我们的约会。啊，就你们2个。哎，你们结婚是多少年了？我们结婚15年，我们在一起20年。像过了40年一样的。你这讲话的，我都不想说你了。度日如年是吧？你看，他总结了。哎，你们有蜜月旅行过吗？哦，夏威夷哦，你们有哦，哇，那时候刚结婚没有孩子哈。没有。蜜月旅行，为什么要有孩子？我没有过，所以说。你们没有蜜月旅行吗？哎，为什么？我结完婚第4去比赛，第时间就回国家队去啊。哦。你当时结婚，你觉得鼓起了勇气吗？唉，一开始我们是订婚，但是呢，我回北京以后，我们俩又开始吵架。吵架这个时候就是，我可以讲啊，我发现我怀孕了，就怀萱萱了。然后我同时拿到了凤凰和2套的 offer。那如果我选择去香港或者回北京，那这个孩子我肯定是不能要的。忽然周明就给我打电话，因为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已经大概有快1个月没联系了。他就打过来就啊，在那边狂叫。我说你干嘛？他说我要当爸爸啦。我说谁跟你说的？就是我妈打电话给他，问他已经快2月了，你要还是不要？就问他，就这样。我其实我办婚礼的时候，我都肚子都4个多月了。你之前跟他提出过有蜜月这个遗憾的事儿吗？提过呀，但是我觉得他也很忙嘛，然后我也很忙，后来慢慢就大家就没什么感觉了，就好像也过不过也无所谓了。啊，所以那你后来没有去吗？有象征性补过，但是没有2个人去，当时已经有孩子了。哦，就带小朋友，那就不叫做蜜月旅行啊。对啊。所以你们很少2个人单独旅行，没有过，都要带小孩的。对，我们只有工作2个人出去过。哦，哎，那这样确实，你们也需要单独去旅行。他有的时候跟我玩笑，斌哥，我跟你好这么多年，什么时候带我一个人去玩过？我说，我当时我在国家队，我说一起去不更好玩吗？热闹点。反正我可能从小就是集体生活长大的，可能是我是这种意识。成都直飞雅典，小文花1.5万玩转了西兰。出门有了护照和翻译耳机，我就有出国底气。然后你去选择一个比较适合你自己的。我觉得没有给他真正的意义上的一个蜜月啊，然后，可能这个蜜月不管是什么样一个形式，至少我想弥补一下这么多年他操办一切所有的事情，想还他。希腊，主播在直播间里面一定会给大家推荐到一个你去玩的话不会那么的影响大家出行体验的一个时间段吗5月份呢？你先确认好你自己的时间，你确认好了，确定了，因为我给你看一下我菜单的流程。我问你，你回答我呀，5月份呢？我可能不太适合这个时代啊，反正我不太会用线上的工具，所以说不一定做得完美，但至少是我一个精心我自己去策划的一个蜜月。只要我做好这件事儿，我相信他会是满意的。吃饭了，来吧，坐好。我昨天晚上做了一晚上的攻略。啊，我们从认识到结婚到有孩子啊，然后我们到去哪儿，反正我只要把我自己带上就行了。
这基本上是出人不出力。但是呢，我想5月18号就是我们领证的日子，在领证之前15周年。领证之前，我想这15周年，然后我想做一个，你什么都不用管，你只要带上你喜欢的衣服，只要你带上美丽的心情，我们去每一站体验都由我来安排。好，我不知道你放不放心啊？放心。放心放心，来，我不管这结果如何，我把有心就好过程做好。我觉得新疆很美。这段时间5月份到6月份正好是一片紫色的海洋。对啊，我觉得祖国大好像就很好。而且你喜欢骑马，你喜欢运动，然后你可以在花海里面去奔驰。哇，好浪漫！我做了一个小小的一个攻略哈，已经有计划了，这一晚上效率挺高的。我感觉他应该做了很多功课吧，我就很欣慰，很开心。这是他第一次尝试做这样的事情。对，没做过，从来没有。而且以前比如说我做，可能他会觉得我做这个事情很多余，甚至让他觉得很有压力负担。还有两条路，一个是在乌鲁木齐落地，到伊宁的话，有一个计划是想租一个房车。我开吗？我开不了。对，你听我说完。我们可以开到任何一个地方，或者有这个叫什么站呢？然后它是一个你到当地，它有很多的薰衣草的一个文化，还有风景。虽然我感觉他并不熟悉啊，但我觉得他已经跨出这一步挺难得的。那我就鼓励正面的引导，积极的引导。然后我们也可以去霍城去晃一晃，然后里面可以看薰衣草。薰衣草在霍城还是在伊犁？这飞伊犁，飞到伊犁以后住在伊宁啊。伊宁离伊犁有多远？等会我再查一下。在家庭生活这个事情上，明哥从最开始不参与，甚至反对，甚至消极，到现在他愿意有这个想法来参与，变得积极起来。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开端。那我觉得不要泼凉水，不要说啊，我其实想去哪儿，不用，我觉得就挺好的，很好。我有一个办法，机票不用花钱，积分抵扣。是什么的机构？是什么的？东航。那就可以把机票省了，去的机票，来回。那我们就可以在那地方就有1万块钱的7000块，比想多了。这一次我们2个出去也不能用公款账户的钱，咱俩就是一人出一半。我吧，啥也别说了，压力好大呀。我以为盛明你会说都我来出呢，你又给他架那儿了，我感觉真的。没事，以后会说的。我觉得这是我们新的开始，重启一条我们恋爱的路，对这次旅行怀着很多的期待和憧憬，希望一切顺利。你们之前去过新疆吗？去过，哎，别说了。第一次去新疆，我和她一起去，本来是我的闺蜜结婚在乌鲁木齐，结果她在人家的婚礼参加过程当中给我提什么，就是你懂的，就是什么类似于我们俩不合适啊。但那个时候萱萱都1岁了，你知道新疆人结婚是从中午就要吃饭、唱歌、跳舞。然后在这跳舞，人家多喜庆的一事儿。然后他在旁边就跟我说：“我俩真不合适。”我又想掉眼泪，我又想看人家结婚要很高兴，要跟人家跳。就是那刻我的心就是特别复杂。所以我其实觉得新疆对我来说，回忆吧，就是都不是特别怎么样的回忆。对。哇哦！我们先为这一期老邹的改变鼓掌，鼓掌鼓掌，真的进步了。这个是我老师给我。
莹莹的后退一步，也为他鼓掌。对，我看这两个人都口子相处模式对，完全不一这房子样了。快有点结实了。那他们两个人提出了一个共有的账户，那就是在夫妻间实行这种 AA 制，大家觉得有必要吗？我觉得他们这个不算叫 AA 制了，因为这个就是夫妻间最常见的，就是有一个共用账户，大家都往里打钱，多挣多打点，少挣少打点，然后呢，各自再留一个各自的小金库，就是有自由，有共治。我其实关心的是，就为什么15年了，莹莹突然想起来要建这么一个共有账户？对，以前你们是什么消费模式？我基本上我不看爱管钱，因为我在以前国家队的时候对金钱没有意识，我吃的也在国家队，穿的他也发给我，我们基本上生活的成本没有，基本上没有，就自己想吃点零食去超市买点就 OK 了，对我对经济没有概念，而且我经常会被他这样骂我，他说一会儿这个朋友要借点钱我就借了。那个亲戚要点钱我就给了，我就这个没有底线，就是手太散了。他也是学经济的，他也会投资，这个那就你谁强就谁来，对不对？我就基本上我就当甩手掌柜了。然后那几年我们确实我每年的收入也不错，家里面还算是小康很宽裕的啊。然后就出了这之后，然后我们做了一些投资啊。后来嘛，有一次我就觉得。我这个大男子主义的那个脸挂不住了，后来我说你什么时候让我吃上软饭，过上软饭一吃的日子？那你现在就在过啊！我当时我就男人脸有时候脸挂不住，我就当时说，我说要不我们把账分开，你赚你花的，我赚我花的，那时候就有点赌气的感觉，赌气打肿脸充胖子，因为强势惯了嘛，对吧？说完这句话，我就马上问我的经纪人。我最近我的收入多少啊？他说这2个月其实没有收入啊，我才发现哇，我不能再每天浑浑噩噩了。我就觉得真正铁骨的男子汉在拳台上都不怕流血，怎么在家里面怎么可能是吃软饭呢？那我得正视自己了，我就不能拿以前我那些光环再套在我身上了。我说赶快给我找工作，我马上就给自己一个决心，我说要行动起来。当然林姐她跟我说这个分开账户的这件事，她不是嫌弃我，她想激励我，她想换一种方式让我参与到这种和她的这种较劲儿，这种较劲儿是有爱的较劲儿。包括她说我们收入的百分比，我们的比例是5比1的时候，我当时确实有点脸都挂不住了，是不是？我真的发现他挣的是你的5倍。对所以说我该加油，我应该加油。哎，你知道吗？其实家里不在乎谁挣得多点少点，真不在乎。而且每个人的事业有起有伏，特别你们原来搞职业体育就更是这样，就是你老想保持在原来那个顶峰的那个收入上，就这个也不现实。我觉得莹莹是想激励你，就是重新找到在家庭的责任位置。哎，我觉得这一点我特别感谢她。我其实和她好好的聊过一次。她说：“老公，她说我并不说图你多少钱。”你以前这么奋斗，每天都打着鸡血的，带着伤都出去，那时候你好有光芒。但是现在呢，你不要，自暴自弃，不要觉得你不如以前了，你还是依然有力量。你只要正能量去面对生活的话，你一样可以活得更精彩。他很照顾你的感受，我觉得被他的这个鼓励我感动了。所以说，没事儿，男人重新在任何地方再重新站起来，然后靠自己能力，靠自己的。一步步坚实的去走就好看。他可能还有一个诉求，他希望他的付出，他负起的责任被你看见，所以他要跟你算一算家里的开销，其实到底有多少，就有哪些事情是他一直花了钱、花了心思在做的。就我觉得负责任是双方的事情，被看见也是双方的事情。是的，我觉得莹莹好棒。爱情。